干，永无止境。我是韩文豹。勇士让全联盟第二代运动员的优秀代表韩文豹。跟他对练最累，因为他体能特别充沛，他会跟你一直拼到底。对，而韩豹刚21岁，韩豹的报价其实属于一个常规报价，连续打佛三下，对方后退了。啊，以稳为主，这个孩子的性格。左手右手打佛，打佛，打斧打头。哦，韩豹是为数不多的可以单手打中击的选手，就是我们单手的话是需要对腰腹力量一个非常大的抗击，要有绝对的力量。打得很主动，哎呦，漂亮！这一下打得非常实在。右摇，其实很多这个球迷都是这样看着这个选手们一步一步成长的。哎，左手打法好像有点扛不住了。好像有点伤了，对，跳膝，